周警官，很高兴见到你，也很荣幸你来听我弹钢琴，感觉怎么样？我原本打算直接杀了你，再把你的眼睛挖出来送给江寒生，但是你穿上红裙子真的很好看，非常漂亮，所以我改变了主意。漂亮的女人就应该拥有漂亮的死亡。我个人不太喜欢没有艺术性的行为，所以周警官在这里先向你道歉。如果不是因为江寒生，我们的见面应该更加优雅一些。你和你丈夫一样，在我表达善意的时候，你们都喜欢选择沉默。感受到了吗？感受到这里的软骨和肌肉了吗？很脆弱，是吗？所以周警官，说点什么，这样对你有好处。赵小玉他们也是这样吗？这就是你说的第一句话，太扫兴了。他们都是失败的作品，所以没有资格来这个地方。你这个音乐厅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呀。是吗？知道这里是为谁布置的吗？我的哥哥，5年前选择投降却依旧被你的丈夫开枪打死的那个人，我的双胞胎哥哥。所以周警官，你现在知道我为什么要带你来这个地方了吧？好戏开始了，周警官，仔细看哦。我到现在都记得那一天，好怀念。王爷爷啊，对呀，起来拿。看到那个怀表了吗？别骗，来起来，快点！那个，不行不行，别！先生，还给你。来吧，江警官，让我们聊聊你的女儿。我没想到，我真的没想到，这么坚强的江警官，竟然让一个小小的女孩牵动着神经。你怕我杀的？周警官，你现在还觉得江寒生开枪打死我哥的时候是无辜的？他说他要杀了，他要杀了。加油！
警官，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吗，周警官？疼吗？是不是很疼啊？疼吗？你只要求我，求我给你打一针。探长，技术人员排查到环城公路的监控录像，追踪到了一辆黑色轿车到了城外的码头，特警队已经赶过去了，在挨个搜查船舱和集装箱的时候，找到了那辆轿车。行动组马上去查车。我给你打电话就是想问问你，撤退。什么？是陷阱，你们快撤退！所有人马上撤退！所有人马上撤退！撤退！现在什么情况？人撤出去了吗？撤出来了。既然有非常强的反侦查意识，他会设陷阱。你们之后的每一步都要谨慎。好，你们也是。没时间了。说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警察在进去的前一刻突然撤退了，车子虽然顺利引爆，但他们没有人受伤。撤了吧。他们已经咬伤了我的耳，却在最后一刻丢了狗。这不可能是巧合。是江寒生。聪明。